千万别以为宝宝只是感冒。有个妈妈跟我分享，宝宝连续2周都鼻塞咳嗽，她以为是普通感冒拖比较久，结果有天宝宝突然脸肿起来，发烧，一查才知道是鼻窦炎。医生说这种情况超多，一开始只是过敏性鼻炎，没控制好拖成鼻窦炎，再严重还可能引发中耳炎、气喘，甚至影响听力发展。最可怕的是，爸妈根本不知道这不是感冒，还一直给孩子吃感冒药，越吃越没用。为什么现在小孩子这么容易鼻子过敏？因为空气污染、尘螨、过敏体质都是原因。医生建议，除了远离过敏源，日常可以透过肠胃保护来帮助稳定免疫力，像是补充有特定菌株的益生菌，可以减少过敏性反应，再加上鼻子清洁，避免环境刺激，就能大幅降低反复感染的几率。你家宝宝也感冒一直好不了吗？小心可能不是感冒，而是过敏加鼻窦炎。有人告诉我你家遇过的鼻子问题，我再整理医生建议的方法给你，分享这支影片给有宝宝的朋友，让更多爸妈提早发现问题。